民间的明星脸层出不穷，陈奕迅、欧弟、周杰伦都纷纷中枪。继前几日地铁出现泥板文章后，近日一张明星脸照片再度让网友兴奋不已。日前一网友在微博晒出了一张小女孩的照片，晒照片本不新奇，有意思的是照片中的小女孩像极了香港全能艺人王祖蓝。照片中小女孩稀疏的头发扎着两个羊角小辫，最有看点的是小女孩的脸型、眼睛、鼻子、嘴巴都酷似王祖蓝的翻版，相似度高达 90%。 随后王祖蓝转发此条微博并调侃回应称，一个隐藏已久的秘密，我的私生女。此微博一出，网友也纷纷齐呼好像，更有网友留言提醒称，李亚男叫你回家跪地板，怎么可能这么像，一定是妈妈怀她的时候天天看你照片，可以预知你以后生女儿的美貌样子了。